中国海军近年来的发展势头不可谓不迅猛，如今坐拥2艘航空母舰以及多艘先进的盾舰，甚至还有万吨排水量的055加入。说到航母，作为我国第1艘国产航母山东舰，可谓是从辽宁舰的升级改造过程中掌握了大量的技术，排水量大约在6万吨左右，而且歼15的搭载数量也达到30多艘。虽然山东舰依旧采取滑跃式起飞的方式，但目前有消息称，我国已经掌握电磁弹射技术，并且可能在新型航母上使用这一技术，意味着中国航母的综合能力将会再次得到提升，至少解决了舰载机起飞的难题。此外呢，根据媒体报道，下一艘航母的排水量大约在8万吨左右。如果这一情况属实，意味着我国距离10万吨航母已经越来越近。然而，根据西方媒体的统计，从2000年开始至2017年，中国海军的潜艇、驱逐舰、护卫舰等舰艇的总和已经超过法国海军，总体规模已经无限接近英国。当然，这一统计并非无凭无据。要知道，在2007年至2017年这个时间段中，中国海军的驱逐舰数量从原来的6艘增加至16艘左右，护卫舰数量从原来的2艘增加至27艘左右，轻型护卫舰从原来的0艘到如今的30多艘。可以说，这些简单数据的背后，恰好见证了中国海军崛起和强大。如果我国造船厂火力全开，能同时建造几艘航母呢？如果按照我国此前下饺子的速度，所有造船厂马力全开，可能让30艘航母同时开工。可以说，这一实力，即便是美国也只能叹为观止。毕竟，后者本土只有1家造船厂有能力建造航母，在这一点上确实无法与中国相比。当然，中国这份实力完全是靠数十年的努力积累而来。毕竟当初我国连建造一艘常规动力航母的能力都不具备，再到如今拥有打造建造核动力航母的能力，对于中国而言可谓是实现了质的飞跃。事实上，早在我国大量舰艇服役海军部队之时，西方国家就已经感到巨大的压力。如今得到这一消息，想必令其再次感到只能望中国向背。可以说，在舰艇下饺子方面，中国速度不可谓不快，曾经一度让美国都感到压力倍增。毕竟美国建造速度正在放缓，没有足够资金作为后盾，面对中国建造速度，只能让其感到头疼不已。